人手一道菜向外公开展示，里面有什锦野菇饭、荷叶杂粮饭和紫米红豆汤等。这五道菜是行政院农委会农粮署和台中一家医院以及餐厅业者合作所推出的低卡低热量的米食料理。我们台湾的住在台湾的国人，就是平均的这个消费量，一年一人46公斤而已啊。这个大概是民国62年是最高峰，那有到130公斤哦。现在跌到三分之一，嘿嘿。啊，10年前可能比现在还多个10公斤，现在是越来越少。那46已经低档排选好几年了。我们就是放了一些蔬菜丁，那消费者呢可以自己放自己喜欢的蔬菜。那我们稍微用了一些我们自己台湾制的一个香肠或者是腊肠，稍微去带一些五谷杂粮里面的加一点油脂。好，让我们可以直接就是摄取到这自然的油脂，那也增加了肉的香气。根据农粮署统计，台湾每年有130万吨的稻米产量，但随着饮食西化和爱美女性把吃米饭和肥胖画上等号，导致台湾每人每年的稻米食用量逐年降低。为了帮台湾米食翻身，才会找上营养师和厨师共同合作推出低卡低油的料理，热量最低100大卡，最高不超过400大卡。男生大概是一天的热量，我们建议在1800大卡左右。那女生的话，大概是1200到1500大卡。那我们今天的料理呢，大概每一道菜平均大概是在150到300多大卡之间。那我们的主厨都是以少油，然后多纤维的料理来就是搭配，让我们有饱足感。那所以说，其实米饭并不是造成那个肥胖增生的原因。台湾目前有产的最多，包括薏仁或者是黑糯米，它其实浸泡的时间都不会超过4个小时。那会建议大家，如果是需要浸泡的杂粮的话，就前一天晚上先把它洗干净之后泡在冰箱里面，就放着泡水，然后放在冰箱里面。那睡觉起来之后，其实就可以把水沥掉，然后到时候要煮的时候再跟一般白饭这样子煮就可以了。每道米食料理的热量远比一片披萨还要低，农粮署希望借此重新包装形象，让更多国人能够多多享用台湾米食料理。记者李江台中采访报道。